express 你自己是最重要的。設計上都很多變化，很多不同的東西在裡面，都挺難選擇。做香港設計師，做 國內的設計師都很難，也沒有什麼很多機會去到 support 到我們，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堅持自己的夢想，希望中國或者香港都可以百花齊放這個時裝界。